感觉不亲近了。你刚进门就抱了我一下。不认识了。好像不认识。不是每天都会视频吗？那不一样，见到真人感觉不一样。给我吧。难得见你穿裙子啊。因为我们认识是在冬天嘛，好看吗？好看。你要是喜欢的话，等你回国了，我就买各种好看的小裙子，天天穿给你看，一年四季。好。感觉不亲近了。有吗？有。你刚进门就抱了我一下，然后我就松开了。哎呀，我感冒了，感冒还没好，我传染你。没关系。哎，等一下，先看礼物。什么呀？项链、耳钉。这是我第一个冠军的奖金，不是很多，随便花。这怎么能行？这是有纪念意义的，不能随便花，得好好存起来。以后还会有更多的。你坐长途飞机回来有没有睡啊？落地我就直接过来了。哎呀，那累死了！你快上床。